再怎么深爱一个男人呢，都不要做这五件事。恋爱中的女人呢，智商为负数，当她爱上一个男人的时候，常常会听不进任何反对的意见，她只相信她眼前的这个男人，为了她做什么都愿意。当你爱上一个男人后呢，你首先要判断清楚这个男人对你是什么想法，而不是傻乎乎的把自己一片心全抛出，这样受伤的只会是你自己。在一段感情中，一个男人如果同样也爱你，他也会对你全情以待，而不是让你傻傻的一个人付出。所以不管你多么深爱一个男人啊，都不要做这五件掉价的事情。一，别太主动，让他觉得随时都可以找到你。人们常说主动的那个是最廉价的，当你一次又一次的主动找他，给他发微信，给他打电话，而却呢不一定能得到他的回应，当他有兴趣时呢，可能会给你回复，随便和你聊几句，就像逗阿猫阿狗一样，当他没兴趣了呢，你发再多消息，微信打电话呢，他都不会得半点回应。当女人太主动了，男人会觉得随时可以找到你，根本不会珍惜，他只会一遍一遍撩拨你给他的希望，但往往最后带来的呢都是失望。当然不是说不可以主动，但一定要有一个分寸，这样才会让你的主动变得有价值。二，别自轻自贱，觉得地球离不了他呢不能转。女人呢深爱一个男人时呢，常常会觉得非他不可，地球离了他呢不能转。每当这个时候，痛苦的往往是女人，因为你爱他，所以就会想方设法对他好，你会给他送礼物，你会做一些平时不会做的事情，只要他开心就行了。而你这样做呢，并不一定能给他带来同样的深爱，只会让他觉得反正不管我怎么做你都不会离开我。女人啊，千万别自轻自贱，到最后痛苦的还是你自己。三，别每天只围着他一个人转。爱上一个人的时候呢，你的眼里心里只有他，你每天呢都想看到他，都想和他在一起，大事小事只要和他有关的你一定都关注，你的世界仿佛只有他一个人。但其实呢，这样是不对的，你越是围着他转，他越不稀罕。对于女人来说，即使再深爱一个男人，也应该保留自己的圈子，你应该该工作的时候呢就好好工作，该和朋友聚会呢就去聚会，千万不要为了一个男人丢失了你所有。四，别把他对你一点点的好就放大。当你很爱很爱他时，是不是常常会觉得他对你很好很好，哪怕一件微乎其微的事情，例如今天请你吃个饭，给你买了一个你爱吃的东西，明天有时间陪你逛了会儿街，还帮你拎包，就是这些小恩小惠就会让你越来越沦陷，你常常会觉得他对你太好了，所以这一点点好揉碎在心里呢就慢慢放大，到最后呢即使他不理你了，你都会跟他服软，因为每当这时候呢，你就会想起他对你的好，就舍不得生气了。五，在发现他不爱你时呢，果断离开，千万别相信时间长了就会感动他这种鬼话。女人也许会因为感动爱上一个人，而男人往往不会。你做的再多，在他眼里呢，也都是你心甘情愿的。他会享受你对他的付出，但他却不愿意给你同样的回报。所以啊，在发现他不爱你的时候，你要做的是狠下心来，果断离开，而不是舍不得。